8月6号 TFBOYS 在北京举办了出道3周年粉丝见面会，这场 TF 粉的运动会，期待已久的粉丝宝宝们也准备了比天气还热的应援。由于现场粉丝太多太多，甚至发生了为抢应援位置导致现场混乱，物理三小只一路走来不容易，希望别让个别粉丝的行为影响到大家的情绪啊。时间来到了下午2点半， TFBOYS 3周年粉丝见面会正式拉开帷幕。在迷妹们激动跳跃的欢呼下，三小只白马王子的一般现身舞台，用歌曲爱出发元气开场，新编的舞蹈给大家带来了全新的感觉。随后换上黑西装的三小只开始了 solo 表演，易烊千玺低音演唱了流浪记，王源翻唱了害怕，王俊凯深情演绎黑暗骑士，三小只帅气的表演把现场和电脑前舔屏的迷妹们都燃到飞起来了。这次见面会上， TFBOYS 公布了组合的全新三角形 logo， 最珍贵的形状，最酷的颜色，这也代表着三个人无论遇到什么情况都要在一起勇敢面对。看到这那么有力的符号，姥姥相信TFBOYS 也会越来越强大的。芒果捞新闻，8月13号14点30分，芒果 TV 独家直播 TFBOYS 3周年广州粉丝见面会，不约不散，报道。